你受着，这些东西呢，还值点钱，是当还是卖，你看着办。以后你想做什么生意就去做，我就把家给你看好。 放心，我一定不会把这些银子给亏了。我相信你，收起来，啊，放好，收起来。娘，嗯，你快过生日了，我想给你好好操办一场。哦，不用，虽然说今年你挣了点钱，但往后要花钱的地方更多。 我能省几个算几个。不，这生日一定得办，而且要大办。哎，先收着，收着啊！来，把钱收好，把钱收好。